好，使用 Modulo 来改变蓝牙的传输速度、名称和密码。我们在教学上使用的时候，如果现场有很多蓝牙，你如何去分辨它？所以你必须去改变蓝牙的名称，还有连线的密码。那蓝牙的传输速度也很多，出厂设定值不尽相同。有些可能做9600、38400，还有57600，各有不同。那你拿到之后你怎么去做呢？首先第一个，请你启动 Arduino 的这支程式。新北市教育作业系统，你只要在里面输入 Arduino 就可以了，它就会出来。那请你把这一串文字，这一串文字在梦幻天地部落格里面有，就把它全部复制下来。好，到这边贴上。好，直接贴上去。那特别讲的是介绍几条，第一个，这个就是开始的，你设定你要用蓝牙用多少速度来连，这个很要紧。如果你刚开始不知道，建议你用几个数值去猜。好，刚出厂有可能是38400或者是9600，那在 S2A 或者是新一点，它可能会用57600，所以特别注意。那你要设定蓝牙的速度的时候，第一个当然你先跟蓝牙的连接的速度要对。好，如果错的时候，你要特别注意这里，好，你是不是设错了？那像我的蓝牙都改57600了，我这边就要改，就是57600。好，这边是停一秒。好，这边第一条这里，这有三条，这一条是改蓝牙的速度，七，好，七是57600，那38400是多少？六，然后还有一个我们常用的9600是四，所以你要改多少你自己设定。好，那我现在来改蓝牙速度，假设我的蓝牙速度我想从57600调成好38400好了，所以我这边要打多少？六。那这里下面两条请你先把它注解掉，这边建议一次只改一个。好，这样设定好了之后呢，接下来请你把 Modulo 板子接上去，然后确定 Tools Board 是不是这一个。好， Tools Board 是这第二个，这个328这个。然后你的连接铺是多少？看 USB 0还是1，正常应该是0。好，如果对了，请你在 Modulo 板子上不可以插上蓝牙。好，先不要插上蓝牙，先把程式码把它写上去。好，直接让它检查会不会过，会过，然后直接按什么写入。这时候 Modulo 板子会把这个程式写进去，写进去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再把蓝牙插上去，插的时候注意脚位，不要插反，插进去它灯会一直闪。那请你按右上角这个放大镜，好，叫 Cellular Monitor 这一个，按上去，你看它有没有写？好，你看它有啊 ，AT Board 改成多少？38400。这边有看到一个 OK 两个字，有没有？那你注意这下面57600，因为我原来的蓝牙原来板子我就是用57600沟通啊。如果你选错频率，它会是乱码，或者是没有东西。好，像这个是乱码，那你一定要选对你现在板子工作的频率。好，我现在改38400了，等一下我连接我就是要用38400来接了。好，这就是改频率。好，那我再把它改回来呢，这个时候你要把蓝牙拔掉。好，蓝牙拔掉。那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把57600改成什么？38400。然后这边六改成多少？七。好，我改回我的57600，因为57600是 S2A Squash 2他们用的频率。好，一样，我这时候插上蓝牙。啊，不，抱歉，不对，还没写入，不可以插入蓝牙。请把蓝牙拿下来，然后把程式一样写入 Modulo 的板子。
这时候再插上蓝牙，然后你再按一个这 monitor 去看。你看现在看到的是乱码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刚才改为38400嘛，所以这边你要看什么？38400。好，这个时候你看到的是对的。好 ，AT 泵7嘛。好，这边会出现正确的数字，这样子才会对。3840写回去，再看一次有没有写完。好，假设写完了。我们做完了，那这边要改回多少？57600。那我现在要改使用者名称，把这一条去掉 ，name 后面接上你的名称，不要有空白。我设 WD90， 我要设。这时候记得一样，请你把蓝牙拔下来，然后按把板子写入，写入之后，这时候再插入蓝牙，插入蓝牙之后一样看，按着 monitor 这个去看，好，注意看，我现在是3840，所以是乱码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刚才调成57600了，所以你这个时候要改成什么57600来看。它已经写入了 name WD90 OK， 好 set name， 好设定名称有写完，这表示有写完。那如果你要改密码呢，一样，请你重复这个动作，拔掉蓝牙。好，拔掉蓝牙，那你要做的动作一样，把这密码这一行注解拿掉。好，密码我要设什么？不要1234。好，既然它是90开头，我就是。假设我是9090好了，好，一样，蓝牙拔掉的状况下，写入 Motorola 板子，然后插上蓝牙，好，按下 Monitor 这个，我们现在是5760，它会显示哦，我设定 PIN 是9090 OK， Set PIN， 表示写入了，表示成功。好，这时候你的蓝牙就全部都写完了，你可以直接使用蓝牙管理员去接它。那最后要记得，那这个 Motorola 的韧体被你写改了，你一定要做什么事情？把 example 底下的什么 FireMata 这一个 standard 这个叫出来，这是我们 S2A 使用的一个标准的韧体。那这时候你一样，请你。看一下 ，port 对不对 ？port 对不对？对了，试一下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再写回去。这时候你的 Motorola 又回复原程最原来的这个状态，我们可以用的状态。